前面一个孩子说我，说我叫长裙，说他不如鲁迅，鲁迅就是个有的说的，我肯定比他行。在我面前，我请你不要再想，长裙我依然还是站在舞台上，拿着麦想要与你 battle， 你那个小眼睛比我还要深得小。一瞬间的孩子，请你不要再跳，长裙我在这里 flow 比你好。所有的人跟着我的说唱在跳，你们的尖叫在上海，上海现在就是给你一个障碍，给你一个障碍，再给你一个伤害。在我面前的是否觉得真的有过不应该？不应该，你没有我嗨，全中国的 rap 都是我同意最嗨。我玩才能足，所以我身上拥有很多化学元素，在你面前我就显示我的态度，我的态度我才是依然比你高，就像我的说唱 flow 直接比你高。我还是上怀这么自傲。All right, that was Ken King, Little Red Girl. Hold on, hold on, hold on. 我真不想说脏话，回家吹牛逼没辙。